各位线上菩萨，大家好，我是师修。今仔日又搁在空中和大家来见面。今仔日是第3遍和大家来分享。感恩大家给我这个机会和大家来结缘。会记得是伫真细汉的时阵啊，我真爱看布袋戏。迄时阵啊，台湾只有3台电视，一台是台视，另外一台是中视。搁另外一台是华视，会记得伫中斗时的时阵啊，伫台视啊，拢会播出着黄俊雄的布袋戏。其中有一出啊，伫阮的年代是顶港有名声，下港有出名，是非常轰动，而且是真出名的一出戏，叫做《分州大儒侠史艳文》。内面有一个角色真趣味，伊叫做怪脑子。大家人也问伊讲，你今年几岁？伊拢讲我今年是63。明年呢？明年嘛是同款63，永远拢是63岁，因为呢已经是老起来等啊。而我今年是已经62岁，过个月就是63岁。我毋是像怪老子同款，永远拢是63。我是年年拢会改变，而且是过一年就老一岁。人讲60出老啦。过了60岁呢，我嘛是同款，已经算是老人。俗语有一句话呢讲，食老有3歹，第一歹呢就是目睭歹，第二歹呢就是喙齿歹，第3歹呢就是记忆歹。最近呢，我目睭定啦，有一只蠓啊，伫我目睭飞啊飞啊，去看医生啦，医生讲这是飞蚊症。过来呢，就是我喙齿呢，即摆啦3不5时呢，毋是遮疼啊，就是遐疼。定定就是爱去看医生，不只是安尼，记忆嘛感觉讲渐渐有伫退化中间，有当时真久无看到面啊，忽然间看到的时阵啊，会雄雄叫袂出到伊的名字，而且呢，还佫有一个真无好的现象啦，就是呢，人讲串讲过去，随讲就随袂记哩，所以呢，伫遮要和大家来分享到今仔日的主题以前呢。特别先和大家来讲讲到我的过去。会记得伫我读国小3年级的时阵啊，大概是差不多10岁左右啦。因为厝内真善者，甲拢会甲厝内斗相共啦，拢会去附近一间的工厂来做小工。有一遍啊，就邀请到我隔壁的一个减我2岁的查某囡仔啦，同齐去。无想到啦，一出门过一个马路啦，我前骹行，这个查某囡仔后骹对，伊就后边就发生车祸，结果呢，这查某囡仔当场就去互一个大卡车的司机甲伊弄死。当时迄时阵啊，我心真正非常的惊吓啦，而且啦，内心真正真自责，就是讲是我害着伊的。如果若毋是我招伊同齐去这个工厂啦，伊就袂去互这个车弄死。这是我人生当中第一遍啊，面对着无常。迄时阵的我，因为呢，还阁真细汉，只知影惊吓，责备自己，毋知讲原来这就是无常。无常是无时无刻就在咱的身躯边，一直到我大汉的时阵啊，有机会加入了资济。进入资济几年后，伫民国88年。也就是1999年9月21号啦，台湾发生了惊天动地921大地震，大概是伫半暝点外的时阵呢，忽然间啊，天摇地动啦，看到所有厝啦，拢伫摇啊摇，摇伫咱的脚连要甲徛都徛袂牢，咱本能反应啦，就较紧啊往厝外走出去。当时呢，为新闻报道呢，才知影讲哇，即届地震啦。竟然原来是伫南投的一节，这场地震过了后，统计啦，拢共啦造成2415人死亡，当时有29人失踪，另外呢有500几栋的房屋啦拢倒去。这是我生目睭发白白以来啦，拄到最大的地震。伫我的故乡园林啦，都有一栋9楼的龙邦大楼。倒去，伫即栋大楼内呢，有一位是我的客户。我迄时阵是伫邮局上班，伊拄是住伫我隔壁。伊是伫做桃园机场的接送。伫迄暝暗时呢，
因一家伙啊，都5个人，伊的老爸、伊的老母，啊，佮伊的太太，佮伊的囡仔，拢共5个人啦。因为即届地震啦，所以伊位大楼要走落来要逃生的时阵，就会溺死伫大楼的楼梯头。这是我感觉最震撼的代志啦，亲身感受到哇，人生哪会遮尔啊无常？昨明明才甲伊讲话尔，无想到才过一工尔，人就往生去啊。话讲到遮，所以咱就要开始进入到咱今仔日的主题。今仔日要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生命在呼吸间啊。即摆要讲这主题，咱即摆就是要甲咱的时空带领去2500年前啦。伫印度加比罗卫国啦，就是咱现在的尼泊尔啦，有一位老师啦，带领着一群的学生啦。这位老师就是咱伟大的佛陀啦。这个学生就是佛陀的弟子，拢共有1200几位。这1200几个学生啦，定定拢会对着伊的老师啦，到印度各地来弘法。有一天啦，这位老师啦，就伫一丛的树仔骹啦，大家心情拢真轻松，就甲伊学生来开讲啦。伊就问伊在座这学生啦，我有一个问题啦，想要问恁，毋知恁大家有知影无？若讲人生真无常，到底咱人的生命有偌长呢？这时阵啊，在座人大家拢是你看我，我看你，面面相关，无人有来回答这问题。这时阵啊，这位老师呢，看在座人拢无人回答啦，伊手呢就指请其中一位学生啦起来，就讲啊，无你来回答一下。这位学生呢，和老师安尼家指吼，伊就头蒙蒙的，就回答对伊老师讲，人的生命到底有偌长？应该是伫数日之间啊。这位老师就讲，你也无法度了解到无常的道理来，你请坐落。咱即摆佫请下一位起来回答。有一位学生呢，就自告奋勇，就举手讲：老师，我知影，咱人的生命就在食一顿饭的时间啊。这位老师共款啊回答伊讲：你也是共款，毋知影无常的道理啦。最后，这位老师呢，佫直接看看，就问在座人：敢有人知影这个答案呢？其中呢，有一位学生呢，伊就举手讲：老师，我知影，生命就在呼吸之间啊。这位老师就讲：袂歹哦，你已经知影无常这个道理。以上这段故事是在《佛说42章经》的第38章，叫做“生寂幽灭”啊。经文是安尼讲的：佛问沙门，人命在几间啊？对话在数日间啊？复言主未知道。佛问一沙门，人命在几间？对话还时间啊？复言主未知道。佛问一沙门，人命在几间？对话呼吸间。复言现在主知道矣。这一章是佛陀教导的弟子呢，咱的生命是非常的短促呢，警惕着咱人命无常，咱一口气若出去，如果呢一旦搁入来，表示讲咱还阁有生命；但是如果咱一口气若出去，若无入来，或者是讲咱入来无搁出去，咱的气就断去，生命就结束了。人讲今日脱下鞋和袜，不知明日穿不穿。到底明仔载先到呢，也是无常先到呢？咱唔知影。但是咱知影讲呢，一口气在是千般用，一时不来是万事休。世间无一项的物件是比生命更加脆弱的，爱时时刻刻注意着咱的身躯。咱所讲的注意啦，毋是讲咱爱去执着，是咱咧定定爱警惕着生命无常，爱好好把握着时间，运用着生命，做咱应该做的代志，行咱爱行的道。
但是呢，世间凡夫总是呢贪着伫财、色、名、食、睡这五欲中间，贪无厌足，不知求解脱。到头来，人生归尾呢，也是一场的空。古德呢有一首诗呢，这首诗我感觉真有意思，想要和大家来分享。这首诗是安尼写的哈，伊讲啦：终日茫茫只为机啦，则得百来又思伊。伊是两班该记着，房中幼小美貌车。带着轿车变美妾，出日不叫小马骑，罗马成群叫伊比啦。天地不讲用机虚啊，买得良田千万顷，犹如寒节被人欺。七品五品该嫌少，四品三品又嫌低啦。一品当朝为宰相，优秀君王做一时。心满意足为天主，敬望万世无思期。种种梦想无知识，一贯中界炮分归。这首诗真简白，相信大家若看了，大家拢会当了解到伊的意思。我再一次来详细来解说一下。终日茫茫只为机啦，这个机是饥饿的饥啦。民以食为天啦，人讲人为财死，鸟为食亡。咱做人真正是真辛苦，逐工咧无闲东，又阁无闲西啦。到底咱咧无闲是为虾米呢？就是为着要顾咱的腹肚，毋通互咱的腹肚枵去，再得百来便思伊啦。顾完咱这腹肚食饱，煞来要顾啥物啦？就是要顾咱穿这个衫，咱衫爱穿好少，爱穿好有体面啦。伊是两般该记着啦，不只是讲咱爱食饱、穿的少啦，而且是金衣玉食啦。不只是食饱，又搁食卡，有的人啦为着食一顿的美食啦。总是讲坐着无人机飞到日本，或者是去法国啦，就是为着要满足着口腹之欲。所以常人讲，咱这闭下环的这个喙是最难填满的。不管是天里飞的，或者是地上走的，水中游的啦，若讲有毛食较脏水啦，无毛食较清退啦。咱的腹肚就那亲像冲啊坡共款的，万物尸体都通通吃进肚子里。房中幼小美貌车啦，然后食得饱来，伊阁穿得少，甲安尼有满足呢？也是无满足，也阁是要带得美轿车，想讲要找一个来做伴。俗语有即句安尼讲，人讲男大当婚啦，女大当嫁。成家立业是咱一生的目标啦。既然咱已经立业，更加想要成家。带得轿车啦，变美妾啦，所谓饱暖思饮欲啦，为了轿车，还阁想要美妾啊。古早人啦，有钱人三妻四妾啦，是真平常的代志，不足为奇啦。大某娶完就娶细姨啦，这种代志是比比皆是。出日无叫小马骑啦。这是以上拢总有啊，但是伊阁想讲，哇，我出日总是真无方便啊，所以讲是讲爱该是买一只马来骑，或者是讲买一顶轿来坐啦，就亲像咱即马就想讲我来买一台车来开，这是同款的道理啦。罗马成群叫伊比啦，是讲咱有马有轿拢已经坐备啊。安尼有满足呢，也是无满足。为什么呢？天地不讲用自虚啦。人讲人心不足是蛇吞象啦。有了所有一切啦，又阁想讲哇，我产能无够快，想要学产又阁学地啦。就咱像现代企业家，伊开一间公司够无够，所以伊想要开一间阁一间。一间一直开落去啦，人讲台湾开无够啦，海外就开来到啦。
所以若买伫量电千万顷啦，所以讲啦量电就买伫遮尔济千万顷遮尔济啦，有无寒节避人气啦，有田有地，伊阁想讲我若无一瓜半节啦，无靠山啦。总是会避人气啦，所以讲啦，就想要求得一官半职较有保障啊。七品五品又嫌少啦，求得啦一官半职又嫌讲这七品五品啊职务官职遮尔低，无够威风，嘛无够气派啦。所以讲啦，四品三品又嫌低啦，就是讲你做到四品啊、三品啊，应够，也是无够。人讲一山看过一山高啦，也是嫌无够悬，所以讲啦，也阁想要啥往上爬到倒位啦，爬到做宰相。一品当朝为宰相啦，当伊做了宰相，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人讲化水会见重啦，顿骹会地动啦。又要去啥君王，又想君王做一时啦，做了宰相。又阁想要啥做君王？人讲江山如此道交啦，以无所英雄尽折腰啦。万里江山是如此的美好，多一人无想要治啦。心满意足为天主啦，将伊啦满意所愿做了天主啦，更敬望万世无死期啦。做了天主了，更加希望讲永远拢无死期啦。所以以早帝王痴心妄想，想要求得长生不死之药啦。但是最终也是死路一条，尘归尘，土归土，是黄土一堆啦。种种妄想无止息啦，遐尼侪空思妄想，永远拢是无有止息。一关中界炮分归啦。当咱四季灯若定落去的时呐，观察若一看，目睭若一刻，搁较侪荣华富贵、权力地位呐，也毋是你的。所以呢，在此我就想要和大家来分享一个历史上的人物，伊叫做曹操。曹操是咱三国时代呐一代枭雄啦，对人生伊嘛是有所感慨。所以讲呐，伫伊所做的《短歌行》这首诗中间，就安尼讲，伊讲啦：对酒当歌，人生几何？譬如朝露啦，去日苦多。慨当以空，忧思难忘。何以解忧？唯有杜康。人生就亲像下早时的露珠共款，日头若出来啦，这个露珠就散去。人生讲长无长，讲短无短。人讲山中虽有千年树，世上难见百岁人。人生只不过是短短数十年的时间，咻一个就过去啊！伫佛教中有一句话安尼讲：人可一梦续红娘，慨叹人生不久长。有生有死皆有命，无病无富亦无常。伫遮我来分享到黄娘一梦这句神奇的典故。伫唐朝开元年间有一位姓罗的单书生一边伊就路过邯郸这个半途中伫一间的客栈拄到一位姓李的道士这李是双口李的道士因两个人对答就是非常欢喜伫言语之中这个姓罗的书生就真感慨到伊的人生真正是非常不得已人讲有志难伸两个人伫交谈一段时间了后，这位书生就感觉人神仙人咱也真疲倦就想讲要休一下。这时阵客栈的主人拄好伫煮迄个黄粱饭一黄娘饭吼，这饭是黄娘做的吼。于是这道士就摕了一个枕头，和这书生讲：来，你这枕头贴的吼，你好好困一下，就当如你所愿得到荣华富贵这书生就在睡梦中间伊就忘记伊家己就带一个姓崔，崔是大户，
人家的查某囝啦，做伊的太太。伊的仕途呢非常的平顺啦，年年拢升官发财啦，伊的位高权重啦，而且伊官方啦是非常的好，拥有真侪田园、厝地、美女甲马匹啊。不但伊的子孙满堂，而且啦享受到无尽的荣华富贵。一直活到伊差不多真老的时阵啊，拄好伫伊伫含饴弄孙的时阵，忽然间啊，煞袂讲话去啊，一命煞呜呼哀哉。这时阵啊，这书生就和这个店小二啦，这店主人啦，就甲叫醒，就发觉着讲家己困伫这个客栈中间啦。而这个道士呢，游玩在伊的身躯边，客栈的主人的黄娘饭啦，都还袂煮好咧。伊就感觉真惊呀！伊所看到的一切事物啊，拢甲原来拢是一模一样啦。伊就讲：难道遐荣华富贵，拢只是一场的虚幻的梦境吗？这道士就甲伊回答讲：即摆你才知，咱人的一生所追求啦，只不过是一场梦而已啦。后来这故事啦，就浓缩成一个黄粱一梦。用来比喻着咱荣华富贵如梦似幻啦，终归泡影啦。听完这故事，唔知咱大家恁的感受是啥物？所以啦，我想要和大家来分享一个佛教中的一个故事，叫做五世的老母。伫一个小城市郊外有一座的寺院啦，有一位主持啦，这位主持啦，这师傅啦，真有德行。有一天啦，一位信仰佛教真虔诚、住伫距离无真远的所在啦。这位查某人啦，就带着7岁的后生前来礼佛拜佛。这老师傅啦，看到这查甫囡仔啦，礼佛真虔诚啦，而且啦非常殷切的求法的心啦，伊就为这对的母囝来讲说苦集灭道、四圣谛的道理啦。这位老母听了啦，也是无讲真了解吼。但是啦，这位查甫囡仔啦，伊闻法了后啦，真正真有体会，不只是了解到人间的苦啦，以及造成苦的原因，并且啦会主动啦来请教这老师傅，要如何来灭苦。这老师傅啦，看到这个查甫囡仔啦，非常的聪明啦。所以讲啦，就搁对伊来讲述到因缘果报的道理啦，指伊啦灭苦之道啦。这个查甫囡仔恍然大悟啦，当下啦，就甲伊老母讲啦，希望讲啦，伊会当回伫遮来出家修行。伊老母啦，虽然讲真毋甘啦，但是啦，伊知影讲，伊这个囡仔，伊这个囝啦，真有慧根。如今自愿要来修行，未来必定啦有一番的成就，会当来度化着众生。所以讲啦，伊老母啦目屎就干咧，就允许着讲伊去出家。这位查甫囡仔啦，成为沙弥了后啦，日日啦，就对着伊的老师傅啦来精进修行。有一天啦，伊伫打坐的时阵啦，突然间啦浮现到伊过去4世的人生的境界。第一世啦，就是伊老母怀胎10个月啦，甲庄内另外一个查某人啦，共一天来生产。但是真无容易，忙啊忙，等啊等，等到伊的囝啦，刻在啦3天了后啦，伊这囝煞怎夭折死亡去。伊老母就互当作是真不吉祥的人，就人赶出着家门。逐工伊老母就伫这个庄仔内安尼流浪，逐工就伫安尼啼啼哭哭。另外一个查某人看到伊呐，非常可怜啊，就真同情伊。也拄好这查某人伊年水啦都不足啦，所以讲就甲伊收容伊来做伊囡仔的奶妈，来甲伊囝来饲养。这丧子的老母啦，却因此啦更加陷入到悲苦的情绪中间，最终啦精神失常，逐工就是安尼疯疯癫癫啦，伫这庄仔内要找伊的囝啦。这是这个沙弥第1世。过来啦，这沙弥第2世啦，就投胎伫另外一个共款求子非常殷切的家庭。出生了后，这个
这囡仔啦，生得白泡泡啦，幼咪咪，真正真古锥，嘛真得人疼。可是呐，伫3岁时阵啊，生了一场的怪病，全身啊不断冒出个水珠出来。伊的父母啦，用尽一切的家财，就带这个囡仔四界去求医啦。最后犹原啊，就是看无效，就怎样伫无到4岁就往生去啊。伊的父母非常的伤心啦，而且啦，家道中落啦，老爸啦忧郁成疾啦。只靠着伊的老母啦，做乞者四界去共分，去共乞讨，来维持着一家的生活。这是这个沙弥第2世的情形。第3世呢，伊再一次投身到另外一个家庭啦。这一生中啦是无病嘛无痛，可是呢，在10岁的时阵啦，这个囡仔到水边啦去耍水，忽然间啦拄到大水啦。这囡仔怎互大水甲淹死？原本因幸福一个家庭啦，一时之间就陷入悲苦之中啦。伊阿公、伊阿嬷、伊的老爸、伊的老母啦，从此啦，日日啦眼泪相对啦。这是这个沙弥第3世的情形。过来第4世，伊再一次投胎，这次啦投胎是伫一个家庭，虽然讲会当平安大汉。一直到20岁，有一届呢，伊就出外去做生意，伫半路中间啊，忽然间伊心脏病发作去，煞袂喘气啊，煞袂呼吸，就安尼啦，伊就病死他乡啦。所以讲啦，伊的父母啦，伊的某囝啦，顿时瓦靠啦，家境就愈来愈善者啦。这就是伊第4世的情形。沙弥这世人生到7岁时阵啊，伊下俗出家，就是等于是第5世啦吼。伊文化来修行，经过5世人生啦，算来甲算来吼，只不过是短短30-40年间而已啦。这5位的老母啦，目前还阁在世。每一世的老母啦，伊的心确实啦，还阁沉迷伫甲伊的囝生离死别的悲苦之中啦。若毋是疯疯癫癫失常，就是啦，家境破落啦，处境非常的可怜啦。所以啦，沙弥出庭的时阵啊，伊呐就叹了一口气，伊讲啊苦啊，忏悔着家己呐过去5世做人的时阵啊，拢带互伊的老母啦无限的悲恼啦。沙弥虽然讲伊年纪是这样幼细啦，但是此刻啦。伊深深感受到人生是这样苦，感受到人生的苦痛啦。苦就是人生的真理啦。总是讲咱家境非常的富裕啦，有钱啊，生活阁过了真好啦。但是呐，咱知讲无常现前之时啦，同款是痛苦不堪。如果咱无法度看开着人生之苦啦，不断地累积着烦恼啦，那安尼咱生生世世就随着这个业的浮浮沉沉，是无法来解脱的。咱会当平安来度日，这是人生的志福。知足心富就不贫，唯有咱的法会当入心，知影道理，才会当伫境界现前身。也会当看会开，放会下，有法度来度自己。既然人生是这样短暂啦，到底咱是要怎做，才袂空过着咱的人生呢？咱就是要做到4下，就是第一，就是要盘点一下；第2呢，就是咱来把握当下；第3呢，就是咱来活在当下。第4呢，就是我们要认真一下。第一，盘点一下啦，咱来盘点一下，到底咱这世人到底是做偌济的好代志，又搁做偌济的无好代志，讲到底是大于过呢，也是过大于讲呢？如果咱所做的好事，结果咱所做的歹事啦，就是讲咱的讲是大于过，那呢咱爱真庆幸，咱这世人无白来。如果咱所做的歹事啦，若是结果好事啦，
果若是大于功啦，那安尼啦，咱更加爱趁着咱有生之年啊，咱爱好好来忏悔、来改过，而且啦，咱爱积极献身来修德，来弥补着咱以往的过错。第二呢，就是咱爱把握当下。人讲一寸光阴一寸金啦，寸金难买寸光阴啦。时间是无等人的，姻缘嘛是同款是无等人的。拄着好姻缘，咱就是爱把握当下啦。人生处世有好姻缘，咱让听闻佛法，行在人生正确的道路上啦。恁更加爱好好来把握着咱当下好的姻缘。所谓此生不向今生度，敬待后生度此生啊！咱这世人，咱当闻佛法，会当拄着名师，会个当行在这个菩萨道路上啦。所以讲啦，咱来好好来照着咱这身躯。虽然讲咱这身躯是再度去啦，是假身啊，假的身啊，但是呢，咱会当照假修身，爱好好精进，利用咱这身躯，好好来听闻佛法，好好来行这条菩萨道，好好来利益人群，安尼呢，咱才有解脱之期啦。第三就是活在当下。咱活在当下，就是呢，咱无想过去，嘛无想未来。想过去是杂念，想未来是梦想。所以讲呢，活在当下是最实在。第四呢，就是要认真一下。咱修行要爱注意的是，咱无数劫以来生死的痛苦。伫咱过去生，咱已经受到真济的苦啦，何况是伫未来的未来，还阁有真久的未来呢？咱生死的痛苦拢是无法度断的。所以讲啦，咱爱尽今生处世啦，咱爱好好运用，爱把握着时间，爱加认真一下，爱惜着咱的命根，咱这个身躯，咱爱好好来行道。纵使是一点点的时间，咱拢唔通去拍下算去，而且呢，咱拢爱精进，唔通来懈怠，唔通等到无常要到的时阵，咱则想讲，我要好好来认真来用功，来呢就伤慢啊。都提醒讲，咱的性命就在呼吸间啦。所以讲，咱爱好好来修行，咱凡事爱看开，唔通计较。所以讲啦，上人常讲，咱人生有两种教是袂当信的，一种教是啥物呢？一种教是比较，另外一种教是啥物呢？另外一种教就是唔通计较。吼，人生其实呐，伫这世间只不过是短短数十年而已啦，咻就就过去啊！吼，真正当咱目睭一开时阵啊，啥物拢唔是咱的啊！吼，所以讲啦，凡事真正是莫计较吼。最后是要和大家过来分享一个故事啦。这个故事呢是发生伫安徽东城，叫做六笑巷啦。伫清朝康熙大学士啦，叫做张英，伊的厝内呢，因为要装修着府邸啦吼，因为伊的墙甲隔壁误是发生争执啦，所以呢，伊厝内就写一张批，互当时在朝做官的张英啦，要求伊啦，互当地官府会当来帮忙。张英收到这张批了，马上啦，看了，就写一首诗啦。这首诗是安尼写的吼，伊讲啦。千里尚书只为墙啦，让伊三笑又何妨啦？长城万里今犹在，不见当年情书红啦。张友家人啊，收到这张批了后，即刻啊决定要将伊厝内迄片的墙向外退让三笑。伊的厝边嘛知了后，嘛主动退后三笑啦。两家伙啊，便空出着六笑巷出来。所以讲啦，这六笑巷就是因的得名吼。万里长城今犹在，不见当年情书红。人生来到这世间，是生不带来，死不带去，所带着是咱一生所做的业。
人讲人死留名，虎死留皮。盘点咱一生到底咱留下什么伫世间？这个问题真值得咱好好来思考。今日分享就到这，感恩恁的收看，咱下一次再见。